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近几年来，随着社会的不断发展，旅游业发展繁荣，一片祥和景象。作为地大物博的中国，更是迎来了不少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前来游玩。中国好玩的地方有很多，知名的景点也有很多。如果让你推荐一下来我们国家去哪里玩的话，估计你能掰着指头数上好久吧。不过若要问你我国唯一一座公认的国际旅游城市是哪儿的话，想必你一时还真答不上来。今天小编就带你前往这座国际旅游城市，去一睹它的风采吧。桂林地处广西壮族自治区东北部，是广西最大空港，贵东北地区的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交通中心，属山地丘陵地区，为典型的喀斯特岩溶地貌，遍布全市的石灰岩经亿万年的风化侵蚀，形成了千峰环立、一水抱成、洞奇石美的独特景观。相信大家从很小的时候就都听过桂林山水甲天下这句话，无疑这个将桂林写进小学课本的地方，绝对是中国乃至世界数一数二的美景圣地。你也许想不到，外国朋友最喜欢的城市不是北京，也不是繁华的大上海，而是桂林。要知道，桂林是中国唯一一个获批两项进签证便利政策的城市，更是国家批准的唯一一座国际旅游城市和区域性中心城市。它以山水、人情、风俗以及那休闲舒适的生活方式吸引着各国的朋友们，绝对是一座你来了就舍不得走的城市。怎么样，小伙伴们，你去过这个享誉世界的旅游城市吗？人生匆匆几十年，有机会的话一定要去一趟桂林，看一趟那里的山山水水哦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